你一次来了？龙卷风啊！你下来了，牛没跟你一块来啊？嗯。呀呀呀呀呀呀！这个我认识 ，CP 嫩肉大长腿牛啊！菲菲，今天咋吃？说。红椒美蛙鱼。嗯，不错，人如其名。我今儿多吃点。不就是吃饭吗？绕那么大一圈。菲菲，我就纳闷了。纳闷什么呀？竟然你俩同一个爹妈生的，他为啥长那么难看？你长这么漂亮啊？我们没长什么样，关你屁事呀、啊！我不是好奇，就随便问问问问。来个蛋清，腌制入味，牛蛙过油。来点酸菜，放入开水，盐、味精、白糖、胡椒粉调味儿，鱼骨下锅，捞出打底。米饭都熟了，你的菜啥时候做好？哎，牛蛙下锅，放鱼片。吃个你做的饭，我从10点等到12点。我故意的。恁家这花椒不要钱，吃的我嘴里全都是花椒。不能吃别吃，你看我是怎么吃的。那行，花椒全是你的，牛蛙是我的。来吧，大长腿。大壮，那美蛙鱼怎么样？评价一下。除了麻还是麻，这会儿我的舌头都能蹦迪了。是的，就是这个味儿。